你的！你丫敢动手？可能有人想问，为什么我们会打起来？1983年，我在供销社做售货员，有个家里吃不上饭的姑娘，每次来都只买一丁点口粮，我看着于心不忍，总是偷偷给她加一勺豆油。同志，给我称1斤玉米面，再来1小包咸菜。就这些，够了。酱油先不要了。同志，我没买油。桶底剩的，倒了也是糟践，不碍事。谢谢你。哟，陈向东，今天倒大方啊！公家的豆油说添就添，桶底挂勺不算坏规矩。没坏规矩。我看你是看人家姑娘年轻漂亮，想拿公家东西做人情吧？这是咋了？吵起来了？黄德发，你嘴巴放干净点。我哪句说错了？这姑娘回回来都买最便宜的，你回回都格外照顾，动机不纯啊！我照章卖货，轮不到你编排。照章？那半勺油不是公家的，今天半勺，明天2两糖，后天是不是连整包货都能往外送？你这手脚可不怎么干净。你把话说清楚，我哪只手拿公家东西做人情了？急什么？心里有鬼才跳脚。少给我扣帽子！你要真看见我犯错，就去找吴主任。要是没凭没据再胡咧咧，我先去反映你造谣污蔑。反映我？你还挺横。我说你拿公家东西讨好姑娘，说轻了是犯糊涂，说重了就是监守自盗。黄德发，黄德发来找我，说你总给一个陌生姑娘多拿东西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主任，我认油和糖是我多添的。你还真敢认？那姑娘连续1个月都只买玉米面和咸菜，顿顿粗粮，脸色蜡黄，站都站不稳。我看着不忍心，就多添了半勺油。前2回还给过2两糖。你是好心，我懂。可供销社是公家的摊子，票证定量就是铁规矩。今天你觉得他可怜，明天别人也来求情，这口子一开，队伍还怎么带？我错在没请示，可我真没私心。我信你没私心，不代表外头的人也信。这事儿到此为止，下不为例。以后再有这种情况，先报我，不能自作主张。是，主任。你是不是这2天没吃饱？没事儿，熬一熬就过去了。陈向东，你可想清楚了，你这次要再帮他，我立刻就去举报给吴主任，让你直接滚出供销社。这种穷鬼，你管他做什么？回来装可怜，真当供销社是你家开的善堂？又是那个姑娘，凭什么她一来，供销社就总格外照料？对呀，咱们老百姓排半天队，反倒怕好东西先紧着她。说是按票卖货，可别到了关键时候，还是谁可怜谁就多拿。算了，我今天不买了。站住！陈向东，你还真敢当着大家的面犯浑！这是我自己的钱，自己的肉票，算我给他买的。拿着，先回去把肚子填饱。谢谢。大家日子都不容易，谁家真有困难，不该被笑话，更不该被饿着。咱们本来就该互帮互助。今天他遇上难处，我能帮一把就帮一把。往后你们谁真遇上过不去的坎儿，也可以找我。你等着！向东哥，这事儿你办得真利索，也真漂亮。要论担当和分寸，你比黄德发强太多了。副主任真该你去争，少捧我，先干活。我说的是实话，你要当上副主任，供销社还能像个样子？陈向东，你跟那个叫林小燕的姑娘关系不一般吧？你谁呀？胡说什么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事儿要是捅到公社去，
你俩就完了。我跟他清清白白，你少拿这事吓唬人。清不清白，不是你说了算。全公社最爱听这种男女闲话，只要我张嘴，就够你们喝一壶的。识相点儿，主动退出副主任竞选，否则我就去举报你们有不正当男女关系，让你俩在宏远公社都抬不起头。向东哥，这明摆着是黄德发派来的。我知道。哎呦，这不是那个穷的连肉片都没有的姑娘吗？怎么又来找人走后门啦？我来买东西，与你无关。无关？你跟陈向东眉来眼去，全供销社谁没看见？没票没钱还能回占便宜，手段不简单呐！黄德发，你冲我来，别往姑娘身上泼脏水。我泼脏水？你自己被狐狸精迷了心窍，还怕人说？黄德发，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怎么着？你也要替他们出头？人家姑娘清清白白来买东西，让你说成什么了？满嘴喷粪，也不怕熏着自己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一个搬货的也敢教训我？我就是看不惯你这种败坏人名声的坏种！都别吵了，这是附近3个大队居民联名写的举报信。陈向东跟人搞不正当男女关系，供销社今天必须给个说法。要是不处理陈向东，我们就集体告到公社办公室去。主任，群众眼睛是雪亮的，您快处理陈向东吧。都闹够没有？这是供销社，不是菜市场。主任，那这事总得处理吧？处理也得查清楚了再处理。还查什么？大家都看见了。看见什么了？看见你这些天到处煽风点火，拿流言当证据。主任，你这话偏心了吧？全公社的人都看见他俩眉来眼去。你少血口喷人。我只是来买东西，从没做过见不得人的事。没做过？那怎么回就他照顾你？全公社谁不知道？够了！今天这事儿，不管谁是谁非，再闹下去，供销社还做不做生意？你们一个个堵在这儿，是想让全公社看笑话？那主任，你给句准话。调查结果出来前，谁也不许再传闲话，更不许起哄。那陈向东呢？就这么继续站柜台？为平息影响，陈向东先暂停柜台工作。主任，我服从安排。听见没有？群众可都看着呢。从今天起，陈向东先去后院仓库整理货物，等调查结果出来再说。我可以去仓库，但我没做亏心事。没做亏心事的人，可不会被调走。黄德发，真相早晚有大白利益。哟，副主任的热门人选怎么改换货了？有事说事，跟我斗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柜台不是谁都能站稳的，靠造谣抢位子，你也不嫌寒碜。寒碜，能把你从前头撵到后院，我看挺值。这也叫整理？东倒西歪的，重新码。你别太过分。我这是替主任盯着你，好好干活，少做白日梦。这边高1寸，那边低1寸，你眼睛长哪儿了？食盐到现在还没分完，你是蜗牛爬呀？你要真有本事，就把劲儿使在给群众办事上。少教训我！你现在就是个整理仓库的，还真把自己当人物了。大娘，打听一下，前些天常来供销社买东西的林小燕是住这儿吧？你找小燕啊？她这几天没再去供销社，我怕她出了事。这些日子街坊邻居闲话传得难听，姑娘天天在屋里掉眼泪，前几天实在扛不住，回她外婆家躲着去了。天天以泪洗面，可不是吗？好端端一个姑娘，被人嚼舌根嚼成那样，谁受得了？不能再忍了，再让黄德发这么折腾下去，受委屈的不止我一个。我就不信
吸老百姓血的人能一直逍遥。8月5号进豆油100斤，入库却少10斤，账上平白多出18块。8月9号，明明是发霉面粉，账上记的却是上等面，还吞了12块差价。1个月下来，光我查出来的就300多块。这些钱不是天上掉的，是从老百姓嘴里一口口抠出来的。黄德发，明天就把这些交出去。我要亲手揪出这个吸老百姓血的蛀虫，让所有人看清他的真面目。陈向东，跟我走一趟，林指导在办公室等你。现在？就是现在。报告。进。领导，您找我。你也在查黄德发？领导，黄德发贪污，我正准备把我查到的证据交给主任。你先别急，坐下来。向东，我今天找你来，一是谈谈供销社贪腐整改的事儿，二是正式给你做个介绍。这是我的女儿林小燕。她是您的女儿？哎呦，这不是那个穷的连肉片都没有的姑娘吗？怎么又来找人走后门啦？陈大哥，我真没想到。你想不到，正常，连供销社那些老职工也没几个人知道他的身份。我刚调任宏远公社指导，就听群众反映，供销社的员工态度恶劣，秤不准，或走后门，所以我才让小燕瞒着身份，以普通老百姓的身份去排队买东西，把真实情况一点点记下来。她一个姑娘家，天天这么跑，这是我自己愿意的。这些都是小燕暗访记下的情况，谁态度恶劣，谁缺斤短两，谁把紧俏货往熟人手里塞，她都记得清清楚楚。但也不是谁都那样。那段时间谢谢你的照顾，这1个月里，只有你肯把我当普通群众看，还愿意伸手帮人一把。我只是顺手帮忙而已。顺手帮忙最见人心，规矩要守，但人心不能冷。你能在那种环境里还保住这份善意，不容易。陈大哥，之前一直瞒着你，我得向你道歉。也谢谢你那段时间的照顾，要不是你，我可能都撑不完那1个月。你别这么说，都是因为我，才让你平白受了这么多委屈。现在不是互相揽责任的时候，黄德发的事儿不能再拖了。现在可以确定，黄德发的问题远不止造谣。我这边记到的，有好几次他把粮票、布票单独锁进储物柜，晚上又悄悄和外头商贩接头。我查出来的是虚报进货量、克扣斤量，还有拿霉面粉顶好面粉的账。这些能说明他有问题，但要真把人定死，还差一个直接证据。上星期3下午，他和一个穿黑棉袄的男人在后门口交易过，我隔得远，只看清他们在交换账本和收据。那人多半就是胡老根，他跟黄德发一直走得很近。如果能把黄德发藏在柜里的票证账本和倒卖收据找出来，那就一锤定音了。找着了，真找着了！马强，你怎么来了？向东哥早上说黄德发有问题，我就特别留意着他。我本来去后院拿麻绳，正撞见他那边柜门没锁严，结果就找到了这些。快翻开看看。就是这个，我暗访那天他拿的，应该就是这本。好，很好。现在黄德发倒卖粮票、布票，克扣群众斤量，虚报进货的证据都对上了。这回他赖不掉了。2点半，供销社副主任竞聘演讲开场。既然证据已经齐了，我们现在就过去，当着全社职工和老百姓的面，把这层皮彻底揭下来。听说黄德发这回十拿九稳，嘴上是挺会说，就是不知道做起来咋样。让他再得意一会儿。等证据一摆出来，他连台都下不来。
下面请黄德发同志上台演讲。我在宏远公社供销社勤勤恳恳干了20年，最恨的就是以权谋私、坏了供销社风气的人。前阵子，陈向东利用售货员特权徇私送东西，还和女顾客搞不正当关系。发现问题以后，是我主动站出来检举，才没让供销社名声再坏下去。让他说。如果这次大家信任我，让我当副主任，我有3条保证：第一，严控进货渠道，杜绝一切浪费和跑冒滴漏；第二，严抓服务纪律，谁敢给群众甩脸子、坏规矩，我第一个不答应；第三，我黄德发上任以后，一定廉洁自律，接受全体群众监督。谁要发现我吃拿卡要，我立刻自己卷铺盖走人。他说的倒怪好听。切，装吧，平时啥德行，大家又不是没见过。林指导，咱们该揭穿他的真面目了。黄德发，你刚才说的很好听。林指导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听听，一个收豆油回扣、跟胡老根合伙缺斤短两的人是怎么在台上讲廉洁奉公的。领导，您这话我可听不懂。我在供销社20年，兢兢业业，什么时候收过什么回扣？听不懂？那我给你说清楚。8月5号，豆油采购多报10斤，差价18块，落到谁兜里了？8月9号，煤面粉顶上等面吞差价12块，账是不是你签的？还有这些粮票、布票、倒卖收据，上头胡老根的手印，你认不认？这些都是假的，是陈向东。他因为被撤职，怀恨在心，故意造谣污蔑我。黄德发，到这时候你还往别人身上泼脏水，不是你还能是谁？你早就看我不顺眼。这些票据，不止陈向东一个人看过，小燕的暗访记录，你储物柜里的账本，胡老根的收据，全都对得上。你在后门和人倒票证，锁柜藏账本的事情，我们都查清楚了。黄德发，你完了。黄德发，你刚才口口声声说接受群众监督，现在证据就在这儿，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这不是明摆着贪了吗？刚才还在台上充好人呢。缺斤短两，倒卖票证，真不是东西。这次能查出黄德发这些脏事儿，亏了陈向东、马强这些优秀职工。另外，就是我的女儿林小燕。她是您的女儿？她不是普通买货的姑娘吗？难怪她什么都记得那么清楚。我现在正式说明，林小燕是我女儿。前段时间，她一直隐姓埋名，以普通群众身份在供销社体验生活，查的就是这里头的乱象。原来姑娘根本没走后门，是你们在瞎编，把人家清清白白的姑娘害成那样，真缺德！黄德发不是东西。我不是。经公社调查核实，黄德发造谣污蔑、贪污受贿、倒卖票证、克扣群众斤两。问题属实，从现在起开除黄德发公职，相关问题移交司法机关依法处理。领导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！你吸的是老百姓的血，没有机会可谈。陈向东此前所受处分全部撤销，名誉立即恢复。向东是好样的。经公社研究决定，任命陈向东为供销社副主任，全权负责服务和采购整改工作。今天把大家叫来，不是为了走过场，是要把供销社往后怎么干的规矩讲明白。第一，群众监督。今后各大队轮流派2名代表
组成群众监督小组，随时抽查商品质量、称重和服务态度，发现问题当场公示。第二，采购公开，所有采购必须双人到场，现场验货、称重、签字，进货价格和账目做到每日清，每周公示。第三，严禁吃拿卡要，截留紧俏物资，谁再犯，就是黄德发的下场。向东哥，不，陈副主任，要干就得这么干。俺也去，谁敢再糊弄老百姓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这些年是我这个主任管得太松，才让供销社乱成这样。现在既然要改，我支持。会后分工，郑雷、马强跟我去库房，把入货的煤油和食盐先盘一遍，其余人按名单整理柜台和库存，今天就开始落规矩。是。以前这活谁都嫌麻烦，现在总算有章法了。查仔细了，才没人敢偷奸耍滑。这只是第一步，往后，供销社的秤、账、人情口子，我都要一条条掰正。货给你们送来了，老地方谢，别耽误我下一趟。先别谢，从今往后，所有货品先过磅，再验收，再入库。你小子当上副主任，就真把自己当回事了？我给供销社送货这么多年，哪回不是拉来就收，还过什么磅，验什么货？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你这新规矩是冲我来的？不是冲你，谁送货都得照规矩走。我这煤油红糖可不是谁想拿就拿得到的，整个这一片除了我，没人能稳定供应。那也不能不讲规矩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插嘴？我把话给你撂这儿，你今天要是不给我面子，往后供销社别想拿到1斤红糖、1滴煤油。年轻人，别仗着当了个副主任就不懂规矩。规矩我懂，所以才更得照规矩办。哼，你就不怕断货？哈，也得先把秤过明白。好得很，陈向东，你给我等着！哼，92斤，放屁！手别乱伸。100斤煤油，除去统重以后，实数92，少了整整8斤。你们这称不准，是你故意整我！我跑这条线多少年了，从来没出过差错，今天偏偏到你这儿少8斤，你这称有鬼！你看清楚，县计量所3天前刚给我们校准过，这是检定证明。公章算什么？谁知道是不是你们候补的？县计量所的人亲自来的，我在场。秤有问题，你现在就去叫人来验。要是秤没问题，你少的这8斤怎么算？合同写的明白，缺斤短两，按严重违约处理。你这批货不但要罚，还要记档。陈向东，你别做绝！做绝的是你，拿少了8斤的煤油往供销社送，坑的是老百姓。难怪以前总觉得货不经脉，原来都是这么抠出来的。好啊，你新官上任就拿我开刀。依据合同，这批货按规定罚款，并且从今天起，宏远供销社永久终止和胡老根的全部合作。你敢？我敢。行，陈向东，咱们走着瞧。陈向东这小子是铁了心要断我的路，我跟他没完。黄德发那边虽然倒了，可供销社里还有人能用，能用就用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供销社是国营系统，不是谁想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。哼，陈向东这号人，早晚得有人收拾。张组长，您是管供销社内部纪律的，只要您肯搭把手，我感激不尽。你们想怎么做？弄一批发霉面粉，换上宏远供销社的包装袋，低价卖给附近村里几户人家，等人吃出毛病，再把事闹回供销社，到时再由您出面处理它。只要出现问题，陈向东再会说，也洗不干净。
你们卖的什么黑心面粉？家孩子吃了上吐下泻，现在还躺在卫生所。这怎么会这样？先别吵，把话说清楚。还说什么清楚？吃坏人的就是你们供销社的面。向东，要不先赔钱吧，把人安抚住，别把事越闹越大。事情查清楚之前不能赔。可人都闹到门上了，现在一赔，就等于承认这批劣质面粉是咱们卖出去。这袋子是我们的包装不假，可这面粉不一定是从咱们供销社出去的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我们还自己不成？都让一让。陈向东，你为了压低成本采购劣质食品，拿老百姓的健康开玩笑，好大的胆子！张组长，事情还没查清，证据人证都在这儿，你这是严重失职，也是对供销社声誉的破坏。经供销社纪律组临时决定，从现在起暂停陈向东供销社副主任职务，接受全面调查。凭什么？事情都没查。我接受调查，但这事我没做过。做没做过，不是你自己说了算。向东，再等等，也许查清了就好了。这事明显有鬼，咱们不能就这么认了。谁往咱头上扣屎盆子，就得把人揪出来。正因为有鬼，我才不能继续留在这儿，拖着大家一起受牵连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我主动辞职。你一走，不就等于认了？我不是认了，我是在救自己，也是救大家。现在我挂着副主任的名，供销社被我连累，大家也没法正常干活。我先离开，既不拖累你们，我也能自己去找出路。向东哥，我们知道你是被冤枉的，谁都能怀疑你。我和郑磊永远相信你。向东哥，你走以后，我们会继续盯着黄德发那帮旧人，只要露了头，我们就给你记着。你们别冲动，先护好自己。你放心，我们心里有数。世道在变，路也不止这一条。向东哥，你是有主意了？我要凑钱开一家自己的百货店。我不光要证明自己的清白，还要让老百姓用上真正便宜放心的东西。这些钱有的是东拼西凑借来的，有的是我多年的积蓄，加在一块也算不上宽裕，可已经是我眼下能抓住的所有。人能被赶出来，路不能自己断了。向东，你真不回供销社啦？不等了，靠自己干。门面有了，货从哪儿来？以前下乡时，我认识不少农户和小作坊。找谁？找厂长谈供货。个体门店，我们厂的出货一直有指标，大批量供货得有县检查组批文。我明白，我是正规个体经营，不赊账，现款现货，结算准时。粮油怎么储，怎么卖，我比一般人更懂。小伙子，坐下吧。您现在不好大批出货，我理解。可机器一开，仓里总有积压，压久了就是损耗。我这边门店虽然小，但走货灵，回款快，能先帮您把一部分货带起来。你倒说的轻巧，轻不轻巧？您给我一个试的机会就知道。米面最怕受潮反胃，库房得怎么通风，怎么平码，怎么周转。我在供销社干了这些年，心里有数。货到了我手里，不会糟践。行，那就先合作试试。看见没有，整批货好出，最难办的就是这些零零碎碎的，积在仓里占地方，也卖不上价。不是货不好，是卖法不对。哦，你说说。您这儿整批出货，讲的是量，可老百姓过日子，不是谁家都一次买整白袋米面。有人要白面，有人要玉米面，也有人就想买点杂粮掺着吃。我的想法是，米面按规格分装，谁要多少就卖多少。卖得慢的碎米、杂粮，我全包下来。你全包？对，您这边积压库存能活起来，我这边也能用更低价拿到货，双方都不吃亏。这些杂粮在仓里压着是死货，到我店里配着卖，就是老百姓能买得起，也愿意买的实惠货。你这脑子确实活。不是我脑子活，是老百姓过日子就这么个过法。可手续还没完全顺下来，您先给我一车试着合作，现款现货，口碑卖出来了，后头手续再一点点出了问题，我自己担着。行，我破例先批你一车粮油试试。不过先说好，后续要是路子走不通，咱们随时停。您放心，我拿了货就会拿结果给您看。拿完这车，你下一步去哪儿？粮油有了，还得去补菜、干货和土产。
邻村沈家村，我之前去过，地头货不错。你不是供销社那个陈向东吗？以前是，现在自己开店了。来看看大家手里的菜和干货。看也没用，我们村的菜、杂粮、干货常年都卖给胡老根，省事儿。你们这菜种的好，叶子厚，没药味儿，干货也晒得透，拿出去就是好东西。好是好，可零零散散卖麻烦，还是卖给中间商省心。可卖给中间商，价钱被压得太低，最后吃亏的还是你们。老沈家闺女今天办婚宴，但大厨肚子疼不行了，你们谁来帮帮忙？这可咋办？亲戚都快到了，酒席还没起火。村里会做饭的都在这儿了，可谁也不敢接这么大的席面。要是你们信得过，我来掌勺。你食材现成，灶也齐，我能把这顿饭做好。这盆青菜先择净，这边豆腐切块，鸡先下锅炖，笋干泡透了再炒。你还真会！做饭和卖货一样，火候、分寸都不能乱。这味儿可比平常村里办席好太多了。鸡肉炖得烂，菜还香，这么说话不腻口。向东，今天要不是你，我们这门亲事都得丢大脸。乡里乡亲，赶上了就搭把手。你不光会卖货，还有这手艺，真是厉害。刚才我还不信你能撑起这席面，现在是真服了。你们村的东西本来就好，只是一直没卖出它该有的价。向东今天帮了咱这么大一个忙，人也实在，要不往后咱村的瓜果蔬菜、杂粮干货就优先给他供。我赞成，卖谁不是卖？至少向东不坑人。胡老根平日压价拖账挑货挑得厉害，大家本来就憋着气儿。对，胡老根那边早该断了。只要大家信我，我就按实在价收，现钱结，货好我就帮你们把口碑卖出去。往后全村瓜果蔬菜、杂粮干货优先供你门店，你啥时候来拉货，提前吱一声，我们给你备好。行，我不让大家吃亏。这菜看着新鲜，价也真不贵，杂粮比供销社以前卖的便宜一截。向东哥，后头还有2筐笋干和豆角，要不要先摆出来？都摆出来，价钱也重新写清楚，别搞成糊涂买卖。这几天卖的太快了，再这么下去，光靠现在这些货，怕是跟不上。所以不能只收眼前这一点，后头得跟各村定长期收购，还得找农技园下乡。你还想请农技园？光靠天吃饭不够，得让大家把作物种好了，种多份，才能赚更多钱。买卖做得挺热闹啊。张组长有事？你私自绕开国营供销体系拿货，这些货来源都得说清楚。你只是供销社的纪律组长，管不到我。怎么，不会是心里有鬼吧？个体门面也不是想怎么拿货就怎么拿货。你这儿的米面、蔬菜、干货，到底有没有正规来路？都有来路，也都有账。货是我正经谈来的，钱也是我实打实结的。谁家送的，哪天送的，多少斤多少袋，我都记着。陈向东，你这是私自对接农户，属于违规经营。国家政策已经放开个体工商业，我有执照，有进货凭据，有收购记录，怎么就成违规了？供销系统有供销系统的规矩，不是谁拿着一张执照就能把原有渠道全打乱。你从村里直采，没有国营统一调拨手续，也没有完整供销审批，这就是问题。直采又不是偷不是抢，哪来的问题？国家让个体经营火起来，所有人都得积极向前，而不是守着老一套。你少跟我讲大道理！我讲的不是大道理，是实情。产地直采能让东西更便宜，也能让农户多挣一点，这买卖经得起查。你现在嘴硬没用，真要整治起来，我看你经不经得起查。该查你就查，
我不怕。你给我等着，陈向东，咱们后头有的是机会见。东哥，要是张茂才真带人来查，咱们会不会被卡死？他怕的不是我违规，他怕的是这条路真走通了。那现在咋办？我得去一趟公社，找林指导把政策和路子再捋一遍。张茂才不是无缘无故盯着你，我知道他是怕我做大，坏了旧供销的利益，所以我得把后头的路走得更稳。第一，所有品类完善进货单据、购销台账，谁送的、谁收的、几斤几两、哪天结账都要留签字凭据。这条我马上补齐。第二，深化和各村农户合作，不能只靠零散收货，你得把收购点扎到村里，形成稳固货源根基。第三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条，用民生口碑守住底线。你做的不是一门买卖，是一条让百姓看得见实惠的新路。只要民意在你这边，对方就不敢真乱来。林指导，您让我找的经销册、采购、仓储和旧制度资料，我都翻出来了。主任，你也来了。小陈，我不是张茂才那样的老顽固，你能把个体经营的新路子走出来，对国家对人民都是好事儿，我怎么能不帮忙呢？这就对了，你们一个抓村里合作，一个抓资料和台账，把基础先夯实。向东供销社那边我收，旧台账和流程条文我来帮你捋，你这边就放心去村里谈，把货源拢起来。货源、台账、名义，我一条都不会丢。同样一袋米，你这比以前便宜这么多。白面、杂粮、干货一块买，一家一个月能省不少。郑磊、马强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东哥，我们也来帮你。听说你把个体经营的生意干起来了，我们都替你开心的不得了。进价都敢往外贴，敢卖就敢让人核对。那以前供销社卖那么贵，纳出来的钱去哪儿了？沈家村先去，接着是古来乡那边2个村，种菜、晾晒和储存，我都能给他们讲。好，以后我们带着农技员一起定期下乡，从播种开始就把货物的质量哈实了。这年头做买卖还管到地里去了。门店卖出去的是结果，地里长出来的才是根。挺会做样子，做样子还是做实事？3天后你来查账，自然看得见。少装蒜！3天后我带人上门核查，到时候你这些账、这些货、这些村里的来路，最好一个错都别让我挑出来。我今天来，不是只收1、2回货，是想把村里的产出真正拢到一起。向东，把你的章程给大家说透，咱听明白了就签。从今天起，沈家村成立区级农产品互助社，你们家的瓜果、蔬菜、杂粮、干货先统一收储，再送到我门店。价钱呢？收购价比胡老根以前给的高1成，当日现款结清。每个月我请农技员进村授课，教大家防虫害、看苗情、管晾晒。过正的时候，全程你们自己站边上看，谁都别想动手脚。我先签。向东这人，咱村里都见过，也信得过。我家晒的豆角、笋干交互注射，我那2亩菜地后头也都按这个走。向东，张茂才不是说要来查你吗？查就查，我现在等的就是他来。你不怕？我怕他不来。来了，正好让他看看，什么叫明着做买卖，什么叫老百姓自己愿意往哪边站，就往哪边站。听张组长的，掺进去就走，动作要快。住手！我就说这几天总有人鬼鬼祟祟，果然逮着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还说不是故意？你这是奔着要命来的。谁指使你的？是张茂才，还有胡老根。说清楚！他们抓着我以前跟黄德发混过，拿过好处的事不放。说只有我往这批市供米面里掺点坏东西，才能帮我把这笔账消了。原来又是他们，人抓着了，政务也在，接下来咋办？他们不会只来这一手，那咱就跟他们干到底。光抓住这一下不够，后头我们都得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你去哪儿？去找林小练，他脑子聪明，政策和账都熟，咱得把应诉和应查的方案提前摆出来。你现在最有力的支撑，不只是货物和账款。还有百姓真正在你这儿得到的实惠。你的意思是，靠民意战胜他？收集周边百姓的消费反馈，谁买过你的货，觉得价钱怎么样，东西怎么样，跟以前比省了多少？
都让他们自己写，自己按手印。就是说让老百姓自己出声。郑磊，你准备纸笔和印泥留统一格式。马强，你跑沈家村、古来乡那几边，凡是来过店里得到过实惠的，都让他们照实写。记住，不许教人说话，不许替人改字，让大家自己写自己按，越真越有分量。乡亲们，出来一下啊！我来写，我上个月买米面就省了不少。以前供销社那价，买2样东西都得心疼半天，现在可好多了。向东给的收购价高，卖货还限钱，我们心里有数。今天就收回来这么多，明天还会更多。村里人都憋着一口气，不愿再回到以前那种货少价高的日子。这比空口讲政策有用得多。他们给我的不只是几张纸，更是实打实的信任。百姓心声，这名字好，一看就不是咱们自己编出来的。3000多张手印，张茂才想装看不见都难。后头检查来了，就让他们先看这个，先看账目，再看货，最后看民意，让他们知道你是靠实打实的东西站住脚的。这里有一封信。哪里来的信？3天后，张茂才做向导，联合检查组下乡核查门店经营资质和货品合规情况。果然还是他，来的正好。检查组的王组长带队，事情应该不会被张茂才牵着鼻子走。只要查的是实情，就不怕。真凭实据，咱们都准备好了。他想挑错也没办法。检查组来不是坏事，该让他们看见的，都让他们看个明白。他要是存心挑刺，咱怎么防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只要咱们账是真的，货是真的，买卖是实的，他再找茬也没用。从现在起，谁也别想着混过去。货品账簿、仓房门脸，全都重新捋一遍。先查货，再对账，米面、干货、蔬菜、杂粮，哪批货是谁送来的，哪天到场，卖了多少，剩多少，都重新对。我管单据，我下仓房把能翻出来的都翻明白。那我把前台货架和价签重新理一遍。你们这是要大盘查啊？检查组要来，越查越得让人看清楚，咱这儿不是糊弄买卖。真要都像你们这么实打实为老百姓服务，查就查呗。说实话，咱们以前在供销社碰上这种事儿，第一反应总是想和稀泥。现在看，和稀泥只能被人越踩越狠。咱现在靠的不是谁抬手放一马，是把东西摆正。那就让他们来查，最好查个底朝天。查完要是还挑刺儿，那就是耍无赖了。咱们就用实打实的货、账和结果，去证明这条路是能走通的。咱们做的买卖，顺着改革政策走，也实打实让乡民得了实惠，没什么见不得人的。仓储卫生、货品分类都要做好，别让人一进来就觉得混乱。以前在供销社老被张茂才刁难，咱就总吃亏在这些细枝末节上。现在连货袋朝哪边磨都统一了，真是越看越顺眼了。既然来检查，就让他连鸡蛋里挑骨头的机会都少一点。这批米是古来乡粮油厂的，入库日期对上了。沈家村那批笋干和豆角，收购协议、过程记录、结款单也全齐了。到时候咱们都要注意汇报，别讲空话，讲3件事就够了。货从哪儿来，价怎么降下去，百姓为什么愿意支持？那我们就把自己卖货、买货、过秤、拿现钱的事儿照实说。对，照实说就是最好的话。检查组来了，咱不躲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店了，而是我们共同的家园。检查来了，咱们就一起面对。人都挺齐啊，该准备的都准备好了，欢迎检查。货架整齐，架板清楚，仓房门口也收拾得干净利落。小伙子做得不错，组长抬举了。我看就是装表面功夫，里面什么样还不一定呢。组长，你跟我来。这个张茂才明明只是负责供销社内部纪律，非得跟着检查组来，这人就没安好心。放心，组长的眼睛亮着呢，他能看出我们是在做实事的。我们做这些不是做给张茂才看的。这些乡村采购来的食材没有国营检疫单据，也没有正规供销调拨手续，怎么能算合规？你看的是老体系的调拨手续，我做的是产地收购和个体经营。每一批货都有来源、有协议、有记录。这是和各村村委会签的收购协议，这是农产品自检记录，这是分批入库单，哪一批货谁送来的，谁签的字儿全在这儿。我家瓜菜卖给向东，价比以前高，过程也清清楚楚。我常在这儿买米面干货，家里老人孩子都吃，没出过一回问题。你们这是串通好了做戏？做戏？难道我能串通那么多人？东西好不好，有没有问题，
百姓自己最有发言权。先把资料收拢，继续查。王组长，这种没有统一手续的货，我说继续查。我们欢迎核实，也欢迎实地走访。货有没有问题，买卖是不是坑人，不靠谁一句话，靠的是实情。这些白条就是你们所谓的合规凭证，既没正规印刷票据，也不符合财务制度，这进货流程本身就违规。这不是白条，这是我们村里一直用的收货凭据，上头有村委会公章，也有农户签字按手印，谁送的货多少斤，哪天送的全写在上头。土法子也配叫凭证？农村做买卖通用的就是这个。王组长，除了凭据，您再看这个。直采以后，物价整体下降了27.8%，周边百姓每月的生活开支平均都比以前少了一大截。以前一袋米、一点糖我们都舍不得买，现在我们敢买，也买得起了。要不是向东压低了东西的价钱，我们日子还过得拮据着呢。光会算账不代表手续就没问题。纸面的数字查到这儿就够了。好，陈向东说的没错，老百姓过的日子具体什么样很重要。那咱们就去村里走一趟，听听群众怎么说。王组长，您真该去地头看看，货从哪儿来，钱怎么结，秤怎么过，一看就知道。我做这门店，不怕进村，不怕看账，就怕有人只站在办公室里拿旧尺子量心路。好，那就去看看。王组长，我们都是自发来的。向东这门店货好价低，真帮了我们大忙。以前供销社那价谁买得起？现在总算有个实惠地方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难不成都是陈向东花钱雇来的？我们向东店里的顾客说句实话也不行，买卖好不好，难道不该听买货的人说？民众发声，代表的就是民心。你要查的不正是我这买卖到底合不合实情吗？你少煽动群众！我没煽动，大家愿意来，是因为他们亲身吃过、买过、比过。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？句句属实，不信您去村里再问，10户有9户都知道。这是3000多名乡民和街坊的签字评语，名字、手印、村名、内容都在，您可以带回去慢慢看。好，我带走，回去详细翻看。直采这条路到底值不值得走，不光看你自己怎么说，也要看百姓怎么说。我会结合今天的调研情况，综合评估。我做这门店，为的就是让百姓买得起，农户卖得出。姓陈的，你跟林正国真是配合演了一出好戏呀！你什么意思？林正国让自己女儿乔装成老百姓案子，又一路扶着你往上走，不就是想让你搅乱本地供销体系，打破老规矩？陈向东哪是什么民间路子，他分明就是林家的关系户！你胡说什么？小燕暗访是为了摸清供销系统真实民生现状。小燕看见的是老百姓排长队受白眼，买的东西缺斤短两；我听见的是百姓买不起，农户卖不出。所见所闻都是客观事实。你说客观就客观，是不是客观？你今天不是已经亲眼看见了？向东说的没错，咱们过的日子不是假的。真正在搅乱秩序的不是我，而是你这种把规矩挂在嘴边，实际却只想着算计不顾老百姓生活的人。你这是故意针对我？不是我针对你，而是你自己做错了却不知悔改。陈向东，走着瞧！向东，这回你可算扛过去了。我就说你为大家办事儿，谁也拿你没办法。唉，这回是躲过去了，可后头怎么样还不一定呢。这次你做的不错，但眼下只是躲过一轮刁难，不代表彻底赢了。我明白，后续市场化建设才是硬仗。你这门店要真想站住脚，不能只守一家店几个村，还得把供货、收储、运输、对接全串成一条稳得住的链条。咱们后头不能只靠临时收货，现拉现卖了。你的意思是往大了做？把县域里真正好的货源都连起来，形成稳定供应链。以后不光自己卖，还要能给别的供销点、合作点供货。那咱们做的就不是门店，而是一整个体系了。就是要做成体系。我想把县里的优质货源都整合起来，往后不只做一家店，还要做成县域供应链。再往后，
成为国营供销社也愿意合作的正规供货商。这条路比开一家店难得多。难，也得走，要不然今天赢一场，明天还会输。有志气是对的，只要你记住一件事，做得越大，越不能忘了百姓为什么愿意站你这边。我记着，我要走的是要一条让老百姓得实惠的路。检查结果已经报上去了，你自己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我只是协助检查组一起照章核查，照章核查还是刻意打压合规个体商户，你心里最清楚。经核查，你长期收受贿赂，包庇投机商贩，刻意打压合规经营个体户，造成极坏影响。现决定对你停职反省，并调离供销系统。王组长，我不用再解释了。向东哥，县里发文了，张茂才真被停职调走了。这回可算让他栽了，我就知道恶人不会一直蹦的。向东，各地基层供销社已经陆续发来合作洽谈的邀约，想和你对接供货。县里这次表彰了你的产地直采模式，号召全县供销系统学习借鉴。后头这些对接统筹的工作，我建议你接下来。我接，你尽管放进去的，我说采购这块，仓储和运货这块我盯着。那就从县域供货做起，一步一步把路铺开。以前他们想堵死我的路子，现在我就从这间门店走出去，把这条路铺到整个县里。偷税漏税、投机倒绑、倒卖票证，一条都少不了。头儿，咱这回是真完了。头儿，闭嘴！向东兄弟，过去都是胡老根逼着我们跟他混，现在他倒了，我们想跟你合作。对，只要你点头，咱们都听你的。东西拿回去。你放心，往后我们规矩做买卖。想做规矩买卖，就先把旧习气断干净。我现在不缺人，也不收不规矩的人。这些人看风向一变就想靠过来，全都跑来送礼了。真收了，早晚出事。我也觉得不能开这个口子。现在我们做大了，更加不能忘记初心，更得专心把自己的采购运输体系做扎实。外头野路子的人多，咱反而更要守住自己的路。从今天起，门店正式成立专属采购部，郑磊任采购主管，马强任采购副主管。向东哥，我先别急着高兴，职位不是面子，反而是一种担子。以后你们要记住几点：第一，双人实地验货，谁也不许单独拍板；第二，当场称重签字，货不过秤不进门；第三，进货价、售价全公开，谁也别想在中间藏1分钱猫腻。第四，严禁收受供货商任何礼品财物，烟酒不收，点心不收，连一把瓜子、花生都不能拿，一点零嘴也不行，一点都不行。规矩就是从这些小口里烂掉的。你一路带着我从供销社走到现在，我知道这位置不是好做的。你放心，我守规矩，不给你丢脸，更不给咱们抹黑。我嘴笨，但手不软。谁想送礼、想绕秤、想走捷径，我第一个打回去。我提拔你们，不是因为你们跟我近，是因为你们经得住考验。以后职位越高，越要记住自己是从哪一步步走上来的。记得，忘不了。以前只觉得把账记清就行，现在才知道，真正难的是把人心守住，也把规矩守住。守住规矩，才守得住买卖；守住买卖，才守得住老百姓对咱的那点信心。陈老板，久仰。您是钱通食品公司负责人，姓孙，今天来是想跟你谈一笔双赢的合作。你现在货源铺得不错，可真要在县里做大，还是得靠我们这种公司级渠道。只要跟我们签独家合作，货源、运输、批量，全都给你包圆。我现在的直采线够用了。看来我还是没把话说明白。只要你跟我们合作，返点不会少，而且后头还有更多好处。筷子拿回去。陈老板，你这人太死板了。县域货源说到底还是要经过大公司调配。你今天不跟我们谈，往后可别怪路上有人设卡，让你断货。您这是谈合作，还是放话威胁我？我是在提醒你，别把路走窄了。我的货源覆盖多乡镇，靠的是产地直采和真价实货，不靠垄断。您真要设卡断货，那就是违法。年轻人，你会后悔的。慢走不送。
这人不向来谈生意，向来给我们上眼药的。他怕的是我们做大做强，影响了他们的利益。那咱怎么办？依法回绝，继续把货源攥紧。越是有人想卡我们，越说明咱走对了。这才像个做长久买卖的仓房。吴主任，你可以再往里看看，米面和干货区分得更细了。货品质量这根弦儿，什么时候都不能松。你现在摊子大了，越不能在这上面出一点问题。说实话，以前在供销社，我总觉得混一天算一天。正因为我这个主任得过且过，才让黄德发、胡老根那种人钻了空子。现在想想，那不光是失职，而且还亏心。向东，我得向你学习啊！现在我兼着供销群众监督组长，有什么问题我都直说。以后我就负责在供销社唱黑脸了。有人肯当黑脸，总比谁都装看不见强。还有件正事儿，给乡村孤寡老人定制的平价杂粮套餐已经筹备完了，明天就能落地。这事儿由供销社跟你们店里一起合作完成。真定下来了？定下来了。玉米面、杂粮、小米、少量咸菜和干货，按最实在的价配比，够老人家一段时间吃用。这事儿做得好，咱做买卖，不光要让愿意买的人买得起，也得让还在过苦日子的人不被落下。这回，我们必须做到真正为人民服务。向东，后头路越走越宽，你更得记住今天仓房里这股味儿。什么味儿？粮食味儿、土货味儿，和老百姓过日子的味儿。我记着，明天杂粮套餐开售，我亲自盯着。录取了？录取了。过些日子我就得去省城读书。还记得咱们第一次见面吗？我穿着旧蓝布褂，提着油壶站在供销社柜台前，你还偷偷多给我添了半勺油。那时候我哪知道你是林指导的女儿，还会把我后头的日子全搅个天翻地覆。陈大哥，是你让我真正读懂了民生和善意，不是在材料里，也不是在口号里，是在一袋米、一斤菜、一张手印里。一路走到今天，我也得谢谢你。要不是你和林指导一开始把那层盖子搓开，我可能还在供销社柜台后头憋着气过日子。你别把功劳推给我，换成别人不一定能走到你今天这一步。你是好心人，但这些日子下来，我明白了一件事：光有好心不够，得赶上时代，也得敢顺着时代去做对百姓有用的事。所以你得继续往前走。放心，我不会停。这一年可算过得值，向东这店让大家真得了实惠。咱们必须得给向东办一个答谢宴。谢谢乡亲们，咱们一起吃，对，一起热热闹闹的。林指导，这是市里任命你为全市供销改革民间指导副组长，协助各地基层供销社优化采购模式。这可是大事儿，向东哥，你这是要往全市跑了。任命是好事，可我一出去跑调研，自己这边的供货业务谁定？向东哥，你放心，日常运营我接，仓储、运输、装卸、调度，我来盯住。采购部之前是你一手建立起来的，现在该我们来扛了。你放心去各地调研，门店和供货线，我们替你守住，不是替我守，是替老百姓守。我们懂。有人可托，路才能走远。你现在该想的，不只是守住一家店，而是把这一整套法带出去。向东，快来，就等你开席。今天你是主角。从明天起，你的肩上不只是这一家门店，还有全市更多地方。家里交给你们，我去把外边那条路也探明白。放心，你只管往前冲。活了这么些年，头一回觉着买点日用货也能这么便宜。对，东西好，价还实在，这才像真给老百姓办事。省城来的，小燕的信，快念念，看他在省城都写了啥。他说他把我的创业惠民案例写进了学校的课程调研报告。他还说，课堂上谈政策，老师讲的那些方向都只在书本上，但在咱们这儿却能看见政策真实的落点。向东，你今天是双喜临门。双喜？你提交的供销社民营配套供货方案，市里正式审批通过了。啊，真批下来了？批下来了。从今天起，这不再只是你一家门店的尝试，而是可以正式落地推广的制度方案。向东，啥喜事儿？咱们这条路正式成了。
这批杂粮先发古来乡供销点，平码复称，谁也别给我省步骤。沈家村的新鲜菜下午到，先走冷链车，别闷坏了。我站在改革开放的风口上，把民营力量稳稳接进国营供销改革的大潮之中。那条从一间小门面起步的路，逐渐成为当地民营经济的标杆。现在供销点的货稳了，价也公道。要我说，日子能这样过，心里就踏实了。这一路遇到无数艰辛，但让好货从地头走到柜台，让老百姓买得起，让农户卖得出，这条路就值了。当年在供销社受那口窝囊气的时候，我做梦都想不到咱们能走到今天。胡老跟张茂才他们一个个都进去了，咱们这边却越做越大。我们做这些，不是为了看他们倒台，而是为了让这条路以后少一点那样的人。向东哥，下一批车准备好了，再往后咱们还得把更多乡村的货源接进来。接都得接，只要百姓还需要，咱们继续把产地直采这条路往更远的地方铺。